男人刚想在电梯里撩个妹子，这时电梯门突然打开，两个杀手立刻拔枪射击。可他们并不知道自己选错了地点，因为在这个男人的电梯里，就连灭霸都得躺着出去。很快他就解决了战斗，妹子被吓得瘫坐在了地上。男人名叫丁清，原本是韩国某秘密组织的特工，可6年前组织被媒体曝光，政府为了消除影响，选择弃卒保车。为了躲避政府的追杀，丁清只好逃到国外，成为了一名职业杀手。尽管这些年赚到了无数佣金，但他始终想念在泰国的妻子和女儿。他决定做完最后一单就带着他们去巴拿马生活。可这天却突然传来了一个噩耗，妻子英珠打电话告诉他，女儿被人绑架了。然而更令丁清意想不到的是，等他匆匆赶到泰国时，英珠已经躺在了冰冷的停尸房里，短短数日就失去了2位亲人。丁清彻底怒了，他发誓要找出杀害妻女的凶手。通过泰国线人的情报，他首先锁定了一个叫阿泰的中介小哥，因为最近一段时间，这个阿泰一直在找英珠洽谈房产投资的事。而就在英珠死后的第一天，他账户里的钱就全都被人转走，显然这是一场有预谋的绑架和谋杀。趁阿泰刚坐到车里，丁清直接从后面把他勒晕过去。阿泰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已经被绑在了车上，他满脑子都是问号，因为他不知道对方是谁，到底要干什么。可丁清并没有急于问话，他掏出一把铁钳，直接先剪掉了阿泰一根手指。果然人狠话不多，只此一下，阿泰立刻就把知道的事全都交代了。原来他们是一个诈骗团伙，以房地产为诱饵，专门骗那些有钱的外国人来投资。等对方准备好定金后，随后便绑架他们的家人获取赎金。但阿泰也没有想到，2个同伙竟然在拿到钱后杀死了英珠和孩子。等阿泰全都交代完后，丁清没有多说一句废话，直接用铁钳在他脖子上开了个洞。很快他又找到了阿泰的2个同伙，还是同样的配方和熟悉的味道。他二话不说，直接用铁钳剪断了男人的一根手指，接着问女人孩子的尸体在哪。见女人迟疑了1秒钟，丁清毫不犹豫地剪断男人第2根手指。女人赶紧大声求饶，她说孩子并没有死。丁清听后大为吃惊，立刻停下手走了过来。女人说为了多弄点钱，她把孩子卖给了查佛的人。一听对方是查佛，线人立马提醒丁清还是就此罢手为好，因为查佛是当地最大的黑帮大佬，专门做贩卖人口器官的生意，很有可能他的女儿已经死了。但丁清却铁了心要找到女儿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为了方便和泰国人沟通，线人帮他找到一个叫阿玉的假人妖。阿玉是生活在泰国的韩国人，为了做变性手术，他一直在努力挣钱。丁清答应阿玉，只要帮他找到女儿，事后就送他去最好的医院做变性手术。2人一拍即合，他们假装成器官移植的买家，顺利进入到查佛的贩卖基地。只见房间里关押着数十名年幼的孩子，可这里并没有丁清的女儿。趁人贩子走后，丁清一脚踹开门锁，他掏出女儿的照片，希望通过这里的孩子问到女儿的下落。果然一个小男孩说他见过这个女孩，但就在今天上午，女孩突然被人给拉走了。就在这时，人贩子发现有人闯入了牢房，他立刻用枪抵在阿玉胸前。可还没等他问清楚状况，丁清一闪而出，瞬间卸掉了他手里的枪。随后丁清快速躲开另一个人的攻击，把刚卸的枪膛狠狠插进对方的胸口，最后以一个过肩摔夺走匕首，分分钟就解决了战斗。在丁清的逼问下，女人犯乖乖交代了女孩的去向。原来丁清的女儿被一个买家买走了，被拉去了一个叫朗瑶的地方，明天就要做心脏移植手术，看来一刻都不能耽搁。可就在他们准备跑出去时，一个男人突然从前方杀了出来。